冲撞护栏翻落水库的重大意外。一台蓝色公车突然冲向红珊瑚水库，坠落的瞬间湖面还溅起水花，吓坏不少路人。有公交车冲去红地啊。由于7月7号正好是大陆考大学的日子，第一时间传出有多名考生乘坐在这台公车上。救援人员赶到现场后，也不断潜入水中找寻生还者，前后一共出动了21艘橡皮艇，97名救援人员，当中包含17名潜水员，反复在湖中打捞救人。据大陆媒体报道，现场的搜救仍在进行中。针对这起意外，究竟是人为还是公车故障，恐怕也得等待调查后真相才会浮出台面。据综合报道。美国这头黑熊最近变成了网红，他为了要寻找另一半一路长征，而沿路的民众只要看到他都会拍照 po 网，还帮他取了名字叫做布鲁诺。脸书上布鲁诺的粉丝团已经有超过155,000人追踪。停车场上飞速狂奔，一下子又霸气穿过车阵，黑熊还被发现在大片绿地上闯入牛群当中。美国这头大黑熊横跨4个州长征求偶，意外变成网红巨星，被取名为 Bruno， 人气超旺，还一度吸引300人开车追随，站得远远的都要拍一张照。2020 has beennot a good year for anybody, and this is the one positive thing that has come out of 2020 so far. 黑熊 Bruno 从5月初从威斯康星州向南，一个月后接连横跨伊利诺州和爱荷华州，现在在密苏里州已经走了超过650公里，相当于沿着台湾西岸从北到南走1.3趟，期间甚至被拍到在河里游泳。They're swimming the water in Mississippi River.民众看到他的身影就 po 上网，网友还替他成立脸书社团。短短一周内，成员人数从300暴增到27,000人，现在更突破155,000人。You don't want to threaten it in any way. You don't want to corner it in any way. And I know it sounds counterintuitive, but you don't want to feed it either. 动保专家透露，这个季节出现年轻雄性的黑熊，远距离移动很正常，通常是为了寻找地盘或求偶。不过，考量到 Bruno 自己和民众的安全，动保团体决定替 Bruno 注射镇定剂，将他送往安全地方，暂时结束黑熊将近60天的惊奇之旅。记者综合报道。